啊，可是我看到海底里边，看到海底里边好多那个动物，我看到个像那个海龟一样的也在海里游啊，在游的时候还冒着泡泡啊，它是要呼吸的要呼吸的，跟着呢这个东西被他们撞了一下撞了一下哇，撞了一下，突然被撞了之后就撞了然后呛了一个谁平时他活动的时候不至于被撞到不至于被什么，即使被撞到的话也是能有意见的这次是被魔撞到了魔在出逃的时候，被魔撞到了就被撞了一下撞了一个，被呛了水呛了水你们扶一下子不给他扶一下子，扶到水面吸一口气吸了一口气，再慢慢放下来，慢慢放下来，呛到水了，呛到水了好，知道了，好，再见，再见。